嗯。哦。哇哦，很好，是不是啊？看，看有这么多蚯蚓。这么多的草，你看看呀！哇，都不知道为什么会长出这么多草啊！那要把它挖出去，对，不然的话，到时候种的菜这些草都不好处理了。这些草都是长得根儿特别深。对呀，你要帮爸爸忙吗，周周？算了，是不是？你还小是吧？看看。今天打算移栽一些小苗，然后先把这个种植池里边一些杂草除一除。去年不知道为什么长了很多这种根系特别发达，然后根长得特别深的这种杂草，所以得先给它清除干净。好了，杂草清理干净了，接下来我要松一下土。我一般会用这种叉子来松土，因为这样的话就是不用铁锹，这样可以避免翻土。然后有一个理念就是叫 no tilling， 就是免翻土种菜。这样的话不会破坏土壤的这个结构，然后土壤的这个微生物啊、各种菌群啊都不会遭到破坏，然后蚯蚓也不会遭到破坏，所以是一种很有机、很原生态的这种耕作方式吧。然后接下来我就拿这个稍微松一下土。这里面都是有很多蚯蚓的。但是这比那个外边那个土要软多了。对，因为都是添的这个好土，每年都往里加 compost， 然后加一些牛粪什么的。这个，对，然后这个是这个颗粒状的石灰，现在把它撒到地里边，基本上就是不太用力啊，就差不多，稍微撒一撒。这个没有多少，对，没多少。就感觉跟撒肥料差不多。对。不过这个东西也必须就是肥料。行，这么多就行了，可以了。这个是刚才看到的那个矿物质，是粉末状的。然后我们一般用这样的小桶，把它放进去，然后最后盖上盖子，然后靠这个桶往外撒这个粉末。那边撒不进去，就跟小孩拍那粉饭一样。对，然后就是用这种盒子，然后把刚才的矿物质粉末装在里面，然后上面有这个孔，可以打开，然后关上。然后我们一般打开之后就可以均匀的撒在土里边了。所以也没有全开，就开一个缝。对，这个取决于你想撒多少吧，撒的多的话就把它全打开。这样全撒，哦，这个撒，开一半就能撒这么多。这种种植池种植跟那个大地种植还是有差别的。这感觉管得更细。对。不用太多，就只要保证每年或者是每次这个收获完东西，然后都往里加这些各种各样的东西。其实每次不用加太多，加一点就行。
这个得演示一下。这个是那个 Tractor Supply 买的这种专门耙地，然后平整土地的这种耙子，挺好用的。一般用这面，然后把它土地这个耙一下，然后再用这边把它稍微调整平一些就行了。然后接下来就把刚才的那个地给它弄平整，然后把刚才的石灰呀，还有那个矿物质跟土的表层土混合起来。朋友好了吗？这是什么？那我们再弄什么？来，起来这儿，起来这儿。那什么时候我们来？起来这儿。等下。爸爸，你觉得这是什么？这是耙子呀。不是，说是那个白的。哦，爸爸撒的石灰和矿物质。石灰、矿物质。对，刚才你不是还问这个东西？对呀。为什么要撒石灰？刚才就给你解释一遍了呀，妹妹。为什么需要放石灰？这就像你吃饭要加盐和油一样，是不是？是。这感觉就是在表层。对。它慢慢也会沉下去的。对，这个没事，因为我这稍微把它整理一下，因为上面有颗粒，把它稍微颗粒平整一下。来，赵德让爸爸过去。然后我待会儿还要稍微加一点那个 compost。我记得我们第一年弄这个的时候，当时土都是软的，现在刚才我看的时候已经有点硬了。对。这是什么东西啊 ？compost， 爸爸。compost 就是很好的土。现在的土还行，就如果说你发现它板结了什么的，就要再多加一些有机质 ，compost、牛粪。牛粪是什么东西呢？主要还是有机肥料，然后。牛粪就是牛的粑粑。对，其实就是有机质，不光是肥料。你像牛粪那种，基本上你可以管它叫肥，其实它更像土。它就是那些土呀、稻杆儿，然后再加牛粪在一起堆出来，然后比如超过半年以上就可以用了。神奇的那个小土。对，就是这样的。然后接下来我会往这个种植室里边加一些这个堆肥土，堆肥土基本上就是这样的，这也是之前说过的那个 Leaf Grow 的这种用树叶和草堆出来的，质量非常好的那种堆肥土。它在那个里边表面也会解释这个，也会说这个成分，就是去买的时候。对，但是基本上那个堆肥，绝大部分都是那个树叶和草。树叶的话，这出来的这个肥是不是酸的？所有的堆肥，包括粪、鸡粪都是酸性的。所以为啥那个菜园每年都要往里边用那个石灰呢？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我就开始拿这个工具，这个就是移苗的时候非常好用的，我基本上用这个来刨坑，然后把苗移栽进去，然后接下来就开始刨一些坑嘛。我打算移一些莴笋啊、生菜呀、芹菜之类的。把脸给扎了怎么办？这里也有一块。然后这个是莴笋、油麦菜还有生菜，放这儿。啊，这盒里边是芹菜、leek，还有中国大葱，那看我们这边还有几颗蚕豆。这个是刚才看到的 Cook Pop 的那个鸡粪肥，是这种颗粒状的，就说是鸡粪，但其实是非常干净的这种颗粒状的肥料。
我们这边那个鸡粪能不能撒出去？可以啊，我那个堆的鸡粪那就是不是肥了，那就是土，可以的。对我们好，你们好吗？在那儿。这个坑是挺浅的。行了，我这个基本上每坑里头撒一点儿，我基本上也不用什么量杯，就是用手抓一把，然后因为我种的是莴笋之类的嘛，所以抓一把之后就是大概一把撒6个坑就差不多了。这种是刚才看到的Plant Tone的这种533的有机复合肥，然后是长这个样子，基本上也是抓一把，然后大概分成6、7份儿，撒到每一个这个挖出来的坑里边。这种缓释肥的有效期都能有3个月，所以种这个叶子菜，基本上施足了这些底肥，就不太用后边追肥了。可能像莴笋那种，最后膨胀期可能再稍微追一些肥，但是我以往的经验就是不追肥也能长很好，所以当然追肥可能会长更大。你是追这个？对，后期533的也可以，344的也可以，然后分苗。分苗的话，那好吧，那我用这个小铲。分苗，我们先把莴笋种一些吧。我想用，好吧，但是我要用夹挺大的，是，而且我都不用怎么抠出来的？哦，从下边弄的，你是？还是就这个就很好弄，就应该有根儿把土都缠住了。对，因为根儿能把土都缠住了，因为它这个苗培育的比较好，就根系比较发达了。看一下这个，那不是那个龟吗？看一下这个，这是这个莴笋的苗，然后全是根儿。对，根系都是特别发达，所以从育苗盆里边很容易就拿出来了。我找到那个推广的东西，没事。我要放掉在那里，不停下。边上我留出来种点别的。对了，刚才忘了说了，这种上升式的种植池种东西的话，可以适当的密植一些，这样可以节省空间，多种一点东西，不用像大地那样就是种的那个距离那么远，因为它肥力够。这个是芹菜。真的坑，你可以挖一个很深的坑，要不那样吗？哇！我也在这里挖一个很深的。芹菜长得有点太大了，不好分根了，已经。它这个长在一块儿怎么办？这个，就是生分。生分对，所以最后也不会有事。你得有点技巧，就是如果你第一次开始弄的时候就特别小心，就反而弄得不行了。对。但是你如果是稍微有点技巧，你就是这么胡乱的这么拽一拽，它反而更好。嗯。就是最后你看到它，其实它没有断，它就是那种小毛细根儿互相纠缠的分开了。对。你们呐，他走了不是我一个人，是我们家人，我还有麦麦和豆豆。然后边上种了芹菜，我们在他们家会有多一2个小朋友。再种一些，而且3个小朋友，还加上娜娜妈妈。你为什么在边上种芹菜呢？因为芹菜生长周期长，我不想让它影响其他，就是莴笋什么其他的，就比如说到5月的时候就收了。对。但是芹菜可能那个时候还不收呢，我们一般掰芹菜杆嘛。对。就不收，然后如果它在边上，我不收也无所谓嘛，就让它在边上长着了。我这边还可以继续种别的。芹菜基本上我们直到它热的实在不行了，就长不好了之后，我们才拔，有的时候都不拔，它可以一直长。
芹菜是属于你把它叶子扒了啊，你把它杆扒了，它继续从中间长，一直长。它最怕的就是天气太热了，天气太热了就没法弄了，它这个就长不好了。这个是生菜苗，本来长得都是挺好的，都像这样，但是放在这个大棚里，可能天气太热干到了，有一些叶子已经发干不好，但这棵长得还是挺好的。到晚上我是真的会去看到真的美。然后这个是油麦菜，其实莴笋、油麦菜、生菜这些都是一个家族的，因为都叫 lettuce。但是吃起来这个，因为莴笋是吃茎，然后油麦菜是吃叶子，和生菜也是吃叶子，那个口感还是差异挺大的，就差异不小的。但其实都是同一种类蔬菜，习性啊，然后这个种植方式啊，基本上都是一样的。这个是当时育苗育了几颗蚕豆，我也把它一起种上吧，只有2、4、5颗。然后这个是蚕豆，这个根已经长得特别发达了，我把它移栽过去。然后蚕豆我们就直接弄点这个肥就行了。来把这个3个。来，小麦，你也可以来种菜了。种菜吧，咱们去种菜吧。手啊，用手吗？这个笋是不是也挖一点？这个有点湿气。你看我的，你看我这样啊，用手不行。爸爸，我得用手吗？啊，就还是得挖。这样就是。爸爸，我得用手让这个跟那个地皮高一点，其实高一点，然后因为你要往下有这么压的动作，还要压一下。对，所以不需要挖特别深，就是其实坑是够的。因为你如果挖一下这个压它会高，它会太低了。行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，所有人一起开始这个移栽菜苗了。然后这里边有很多新手，然后还有小朋友。但是移栽菜苗其实还是挺简单的，可以拿这个演示一下，这应该能看清。然后基本上我挖的坑差不多就是这个菜苗这个根儿的这个深度。然后这个放进去之后，然后把两边的土覆盖一下，然后轻轻压一下就好了，不用有太多的动作，就是这样。然后这个也是放在这儿，然后两边培上土，然后轻轻压一下就 OK 了。看小麦爸爸以前教过你是怎么弄的，不是那样，麦像这样，放在这儿，把两边的土培上来，摁一下。行，这个再埋进去。对，埋进去吧，那个没事儿。让麦埋吧，让麦埋。好，来，放这儿，放出了哦。好，好。哎。行，那我们这个一个8×4的种植池就基本上移栽完了，然后接下来就是浇一些定植水，然后把水开，浇点水。基本静止水稍微浇多一点，就是尽量浇透，然后浇透之后，这个未来这种天气吧，就未来5天就基本都不浇水了。那也不会比淹水。就浇透水，一般静止水就是浇透之后让它缓苗，然后缓苗大概就是要3、5天的时间。所谓缓苗就是基本上不动它，让它自己适应这个环境，然后根儿能跟周围土壤那个就扎到周围的土壤里面去。我看你这个浇的挺多的，这个
水都没有渗下去了，现在。就你看着多，其实并没有多少。就你可以计算，你这个水开着，然后你拿那个桶，你可以计算一下，就是它多长时间能接满那一桶。然后你如果算过之后，你就会发现，其实这样浇水呢，在夏天的时候就这样浇一下根本是不够的，比那个滴灌浇的那个水差多了。就滴灌浇的水可能水量从量上并没这么多，但是它没有那么多浪费。像这种水吧，它表层会有很多，但是实际上根儿渗透的很慢，或者能渗下去的很少。对，虽然就这种土已经是很松软的那种，但其实渗下去的还是少。现在的天气还好吧？如果到了夏天，就浇完了之后，可能1小时没渗那么多，那就蒸发了，就浪费了。行了，基本上这就可以了。然后用这种支撑还要罩上一下无纺布，就是现在天气不用担心这个菜苗被冻到，但是会担心被兔子吃掉，所以我还是把它保护一下，然后等它长得特别大了之后，也就不太担心那个兔子吃掉了，所以先把它用无纺布罩一下。这个直接插上去吗？对。我也插这。然后真正长大概这么高的时候，这怎么有我不用你来，不用的，不用豆豆，你不用你来，你在这儿不在。不用，你总是弄我这儿，说到这长度应该差不多，我记得。就给弄我。还可以。稍微压一下就行了。不行，豆豆。行了，我们这个一个种植池的菜就移栽完了，然后我们接下来时间看看还能不能再干点其他的活儿，把剩下的菜苗看看能不能再争取多移栽一点。然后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儿吧。你不要往这儿，不要弄到我这儿。没有。哦。